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春天的江城，梧桐树刚抽出嫩绿的新叶，街边早点摊的油条香味混着晨露的清新，小贩的吆喝声此起彼伏。这座城市里，每天都有人结婚，有人离别，有人重逢，爱情在这里开花，仇恨在这里生根。有些故事要很多年后才能看清真相，就像陆程远和沈雨薇的婚礼。谁能想到，一场看似普通的婚宴，背后竟藏着10年的恩怨？那一记响亮的耳光，不过是这出大戏的序幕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江城的5星级酒店里，红色的地毯从大门一直铺到宴会厅，陆程远站在门口迎接宾客，西装笔挺，脸上挂着得体的笑容。他今年28岁，在一家科技公司做技术总监，月薪2万多，在这个城市算是不错的收入。沈雨薇穿着粉色的礼服站在他身边，他比陆程远小2岁，在城西的一家幼儿园当老师。他的脸蛋白净，笑起来有2个浅浅的酒窝，看着就让人觉得舒服。订婚宴定在中午12点，来的都是2家的亲戚朋友。陆程远的母亲周雅芝坐在主桌，她50岁的年纪，保养得很好，举止端庄。她是个退休教师，说话做事都有分寸。沈雨薇的父母也在主桌，父亲沈建国是个普通职员，54岁了，头发已经花白，他不太爱说话，整个人看着有些木讷。母亲方淑兰就不一样了，她今年52岁，在一家私企做财务总监，打扮得光鲜亮丽，脖子上戴着粗大的金项链。司仪开始主持，气氛渐渐热闹起来。到了交换订婚戒指的环节，陆程远拿出早就准备好的钻戒，正要给沈雨薇戴上，方淑兰突然站了起来，她清了清嗓子，声音很大：“等一下！”所有人都愣住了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。方淑兰走到台前，对着话筒说：“各位亲朋好友，我有几句话要说。”陆程远和沈雨薇对视一眼，都有些摸不着头脑。“小陆啊！”方淑兰转向陆程远，“我们家雨薇从小就是我的心肝宝贝，捧在手心里长大的，她要嫁给你，是你几辈子修来的福气。”宾客们窃窃私语，不知道他要说什么。方淑兰接着说：“所以呢，我有个要求，你在城东不是有套房子吗？现在就加上雨薇的名字，还有彩礼得给30万。”全场哗然，陆程远的脸色变了变，但很快恢复平静。他温和地说：“阿姨，这些事我们之前不是商量好了吗？彩礼18万，房子等结婚后再加名字，之前是之前，现在是现在。”方淑兰的声音尖锐起来：“你要是真心对雨薇好，这点要求算什么？我看你就是诚意不够。”沈雨薇的脸刷得白了，她拉了拉母亲的衣袖：“妈，别这样，程远对我很好的，你给我闭嘴。”方淑兰瞪了女儿一眼，又转向陆程远：“怎么样，答应还是不答应？”陆程远深吸一口气：“阿姨，感情不是用钱来衡量的，我对雨薇的心意……”话还没说完，一个清脆的声音响彻整个宴会厅，啪！方淑兰竟然当着所有宾客的面打了陆程远一个耳光：“穷小子，没钱还想娶我女儿，还在这里跟我装什么清高？”方淑兰恶狠狠地说。整个宴会厅静得能听见呼吸声。沈雨薇的眼泪瞬间就下来了，她想冲上去，被方淑兰一把拉住。陆母周雅芝的脸色铁青，刚要站起来，陆程远用眼神制止了他：“
所有人都以为陆成远会发火，或者转身就走，可他没有，他就那么静静地站在那里，左脸上的巴掌印清晰可见，嘴角竟然还挂着一丝让人看不懂的笑容。成远，沈雨薇哭着喊他。陆成远轻轻握住他的手，声音平静的像什么都没发生过。没关系的，阿姨也是为你好，订婚宴继续吧。方淑兰都愣了一下，没想到他会是这个反应。他很快又恢复了那副趾高气扬的样子。算你还识相，回去好好考虑我的要求，结婚前必须办好。订婚宴就这样草草结束了。宾客们离开的时候，都在小声议论。有人说陆成远太窝囊，有人说方淑兰太过分。第二天晚上，陆成远一个人坐在出租屋的书房里。这是城北的一套老房子，2室1厅，月租2000块。房间不大，但收拾得很干净。书架上摆满了技术类的书籍，墙上贴着几张代码流程图。他打开抽屉最深处，拿出一个泛黄的相册。相册的第1页是一张全家福，照片上父亲陆建明穿着西装，英俊挺拔；母亲周雅芝年轻时很漂亮，温婉大方。中间的少年就是陆成远，那时候他才13岁，笑得很灿烂。这张照片拍于15年前。那时候，陆家还是江城有名的富裕人家。陆建明经营着一家建材公司，生意做得风生水起，家里住着别墅，出入都是豪车。陆成远在贵族学校读书，同学们都羡慕他。好日子在10年前的那个夏天戛然而止。公司的财务经理做假账，挪用公款2000万。等陆建明发现的时候，公司的资金链已经断了，债主们堵在公司门口，供应商纷纷起诉。陆建明四处奔走，想要挽回局面，可是没用，公司还是破产了。更要命的是，他还背上了巨额债务，房子被法院查封，车子被拍卖，一家人搬进了出租屋。陆建明承受不住这个打击，心脏病突发，没能抢救过来。那年，陆成远18岁，刚考上大学。母亲周雅芝一夜之间苍老了10岁，她开始打零工，给人做家教，勉强维持生活。陆成远也开始打工，送外卖、发传单，什么都干过。这些年，陆成远一直在调查当年的真相。那个做假账的财务经理叫方淑兰，对，就是沈雨薇的母亲。陆成远花了3年时间，找到了当年的会计、出纳，还有几个知情人。真相慢慢浮出水面，方淑兰不是一个人，她背后还有人。他们合伙做假账，转移公司资产，然后全身而退。方淑兰用那笔黑钱在江城买了3套房子，还开了一家小公司。她摇身一变，成了成功人士。陆成远原本想直接报警，可是证据不足，那些知情人要么不肯作证，要么找不到人。于是他改变了策略。2年前，他在一次朋友聚会上偶遇了沈雨薇。沈雨薇不知道他的身份，只觉得这个男人温文尔雅，对他特别好。2人很快就恋爱了。陆成远的计划很简单，通过婚姻接近方淑兰，收集证据，让她受到应有的惩罚。可是他没想到自己会真的爱上沈雨薇。这个姑娘太善良了，太单纯了。她会为了路边的流浪猫掉眼泪，会把工资的一部分捐给山区的孩子。她的笑容那么干净，眼睛那么清澈。陆成远的心软了，他不想伤害她，可是父亲的仇不能不报。手机响了，是发小韩思远打来的。成远，我找到那个会计老徐了。韩思远是个律师，
这些年一直在帮陆成远收集证据。他怎么说？他愿意作证，但是需要更多的证据才能立案。你真的要在婚礼上动手？雨薇她是无辜的啊。陆成远沉默了一会儿，她是无辜的，我会保护她，但方淑兰必须付出代价。方淑兰家里，她正和闺蜜赵曼丽喝茶聊天。你昨天真是太解气了。赵曼丽笑道，那小子被你打了都不敢吭声，真是个窝囊废。方淑兰得意地说，这种男人就得压着，不然以后还不骑到雨薇头上。等结婚的时候，我还要再敲他一笔。赵曼丽有些担心，淑兰，你别太过分了，万一人家不娶了怎么办？不娶，他敢？方淑兰冷笑，订婚宴都办了，他要是反悔，我就让他在江城混不下去。再说了，雨薇长得这么漂亮，他舍得吗？这时，沈雨薇从房间里出来，眼睛还是肿的。妈，你为什么要那样对程远？她的声音带着哭腔。我这是为你好。方淑兰振振有词，男人就是要压着点。你看你爸这么多年老老实实的，咱们家日子过得多好。沈建国坐在角落里看报纸，一句话都不说。沈雨薇看了父亲一眼，心里一阵酸楚。父亲这些年在家里没有一点地位，什么事都是母亲说了算。他不想自己的婚姻也变成这样。可是程远不是那种人，你懂什么？方淑兰不耐烦地打断他，我吃过的盐比你吃过的饭还多，听我的准没错。那套房子必须加你名字，彩礼1分都不能少。沈雨薇跑回房间，给陆成远发微信，对不起，我妈她，你生气了吗？陆成远很快回复，傻瓜，我怎么会生你的气？别担心，一切都会好的。可是我妈提的那些要求，雨薇，你相信我吗？相信，那就什么都别管，安心做我的新娘。沈雨薇看着手机屏幕，眼泪又下来了。她不知道，此刻陆成远正在整理一份份材料，银行流水、房产证明，还有一些见不得光的交易记录，每一份都是方淑兰的罪证。表妹小雨来看沈雨薇，她是个大学生，性格直爽。姐，姨妈太过分了，程远哥那么好的人，他怎么能那样？沈雨薇抱着枕头，无助地问小雨，我该怎么办？要我说，你就应该站在程远哥这边。小雨气愤地说，姨妈这些年控制你还不够吗？你的工作是他安排的，你的朋友他要过问，现在连你的婚姻他都要控制。姐，你不能一辈子活在他的阴影下。沈雨薇知道表妹说的对，可是她从小就习惯了听母亲的话，反抗对她来说太难了。距离婚礼还有1个月，陆成远以准备婚礼为由，经常去沈家，他要看场地、选菜单、定流程。方淑兰倒也没有怀疑。这天下午，方淑兰出去打麻将了，沈建国在客厅看电视，沈雨薇在房间备课。陆成远说要找几张沈雨薇小时候的照片，做成长视频在婚礼上播放。他进了书房，书房的书架上摆着很多账本和文件夹。陆成远快速扫了一眼，发现角落里有一本旧账本，上面的日期正是10年前。他的心跳加快了，他拿出手机，快速拍了几页，然后把账本放回原处。程远，你在找什么？方淑兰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了，正站在门口，眼神警惕。陆成远镇定地笑了笑，阿姨，我在找雨薇小时候的相册，想做个成长视频。方淑兰狐疑地看着他，相册在雨薇房间，你找错地方了，是吗？我这就去看看。陆成远从容地走出书房，方淑兰进去检查了一遍，确认没有什么异常，这才松了口气。
他不知道的是，陆成远早就在书房装了微型摄像头，那是韩思远帮他弄的，只有纽扣大小，藏在书架顶上，根本看不出来。晚上10点，方淑兰接到一个电话，什么？老徐被抓了。她压低声音走到阳台上，放心，我都处理干净了。电话那头的声音说，但最近风声紧，你也小心点。挂断电话，方淑兰坐立不安。她回到书房，打开保险柜，拿出几份文件，犹豫着要不要销毁。这一切都被摄像头记录下来。陆成远坐在电脑前，看着实时传输的画面，嘴角露出一丝冷笑，终于露出狐狸尾巴了。他自言自语。韩思远发来消息，老徐已经开口了，他手里有当年的原始凭证，但是我们还需要更多证据，最好能拿到方淑兰的银行流水，我会想办法的。陆成远回复。他看着电脑屏幕上沈雨薇的照片，心情复杂。这个善良的姑娘马上就要失去母亲了。虽然方淑兰不是个好人，但毕竟是她的亲生母亲。对不起，雨薇，她轻声说，我会用余生来补偿你。这一天，陆成远约沈建国出来喝茶。沈建国有些意外，但还是来了。茶馆很安静，他们坐在角落的包间里。爸，有件事我想跟您谈谈。陆成远开门见山。沈建国苦笑了一下，是关于舒兰的事吧？陆成远愣住了。您知道？我知道的比你想象的多。沈建国叹了口气，端起茶杯，手有些颤抖。当年你父亲的事，我也略知一二。舒兰她，我对不起你们家。原来沈建国并不像表面上那么窝囊，这些年他一直在默默观察，暗中收集妻子的证据。他知道方淑兰有问题，知道她的钱来路不正，可是为了女儿，他选择了沉默。我原本打算等雨薇结婚后就跟舒兰摊牌，沈建国说，可是我没想到你会先找上门来。程远，我知道你接近雨薇的目的。沈建国直视着他的眼睛。刚开始我很生气，想要阻止，可是后来我发现你是真心爱她的。爸，我不用解释。沈建国摆摆手，我支持你。舒兰确实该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，这些年她越来越过分了。但是我有个请求，您说不要伤害雨薇，她是无辜的。我发誓，我会用生命保护她。陆成远郑重地说。沈建国从包里拿出一个 U 盘，这里面有舒兰这些年的一些证据，收受贿赂、挪用公款都有。我原本想自己解决，现在交给你吧。陆成远接过 U 盘，心情复杂。爸，您为什么要帮我？不是帮你，是为了雨薇。沈建国的眼睛有些湿润，他是个好孩子，值得更好的生活。舒兰这样下去，早晚会毁了他。与其让他以后痛苦，不如现在就了断。两个男人默默喝茶，谁都没有再说话。窗外的梧桐叶沙沙作响，像是在诉说着什么。婚礼前1周，所有的准备工作都完成了。酒店订的是江城最豪华的那家，请柬发了300多张，婚纱照也拍好了。方淑兰还在为彩礼的事纠缠，30万，1分都不能少。她坐在沙发上，翘着2郎腿。还有房子，必须现在就加雨薇的名字。这次陆成远没有拒绝。好，我都答应。他平静地说。方淑兰愣了一下，没想到他会这么爽快。这还差不多。他得意起来，立刻打电话给亲戚朋友。我这个准女婿啊，可听话了，要什么给什么，30万彩礼，眼都不眨就答应了。沈雨薇听了，心里很不是滋味。他找到陆成远，你不用为了我这样委屈自己，咱们可以不结这个婚。
陆成远抱住她，不委屈。等婚礼结束，一切都会真相大白。什么真相？沈雨薇疑惑地问。到时候你就知道了，相信我，好吗？沈雨薇点点头，把头靠在他的肩膀上。婚礼彩排那天，陆成远请来了几位特殊的客人，有当年父亲公司的老员工老张，有被方淑兰坑过的几个生意人，还有方淑兰的哥哥方志远。老张握着陆成远的手，激动地说不出话。小陆，这些年我们一直在等这一天，你爸在天之灵，终于可以安息了。方志远神色复杂，他是个建筑公司的老板，当年妹妹做的事，他知道一些，可是碍于亲情，他选择了沉默。现在他隐约感觉到暴风雨要来了。就在这时，韩思远打来电话：程远，你绝对想不到我发现了什么。他的声音很急。什么？方淑兰在转移资产，她在国外开了账户，这几天一直在往外汇钱，看样子她准备在你们结婚后就跑路。陆成远握紧了手机。原来方淑兰早有准备，她知道自己的事情迟早会暴露。看来我们得加快速度了。陆成远说。婚礼这天天气很好，阳光明媚，微风不燥。江城最豪华的酒店里，红毯从门口一直铺到礼堂，鲜花摆满了每个角落，香槟塔闪闪发光。宾客们陆续到场，足足有300多人。方淑兰穿着一件酒红色的旗袍，头发盘得高高的，脖子上戴着祖母绿的项链。她满面春风地招呼客人，完全看不出订婚宴上那个泼辣的样子。今天是我女儿的大喜日子，她高声说道。我这个女婿啊，特别优秀，对我们家也特别好，彩礼给了30万，房子也加了雨薇的名字。亲戚们纷纷恭维，说她好福气。方淑兰得意极了，仿佛已经忘记了订婚宴上的那一巴掌。婚礼仪式在下午3点开始，沈雨薇穿着洁白的婚纱，美得像童话里的公主。她的眼睛亮晶晶的，脸上带着幸福的笑容。陆成远一身黑色西装，英俊挺拔。他看着缓缓走来的新娘，眼里满是柔情，可是他的心里还藏着另一种情绪。今天不只是他的婚礼，也是他报仇的日子。司仪的声音响起，现在请新人交换戒指。陆成远给沈雨薇戴上戒指，轻轻吻了她的手。现在请新郎说几句话。陆成远接过话筒，先是深情地看着沈雨薇。雨薇，嫁给我是我这辈子最幸福的事，我会用一生来爱你，保护你。台下响起热烈的掌声。接着他转向方淑兰，岳母大人，感谢您养育了这么好的女儿，今天我也有份特别的礼物要送给您。方淑兰愣了一下，随即露出笑容。她以为陆成远要送她什么贵重礼物。大屏幕突然亮了起来，画面上是一段新闻视频。江城知名企业家陆建明因公司破产，突发心脏病去世，年仅45岁。全场安静下来，方淑兰的脸色瞬间变了。陆成远的声音通过话筒传遍全场：这是我父亲，10年前他因为被人陷害，公司破产，含恨而终。视频继续播放，画面切换到一份份文件、假账、挪用公款的记录、银行流水，每一份上面都清清楚楚写着方淑兰的名字。而陷害我父亲的人，陆成远的声音平静的可怕，就是我的岳母大人方淑兰女士。全场哗然，宾客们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纷纷交头接耳。你胡说！方淑兰的声音在颤抖，这都是假的，是诽谤，是真是假？让证人来说话吧。
陆成远打了个响指，侧门打开，几个人走了进来。走在最前面的是会计老徐，后面跟着2个警察。老徐站到台前，方淑兰，当年做假账的事我都交代了，是你指使我挪用公司资金2000万，导致陆总的公司资金链断裂，我也要作证。一个中年男人站起来，方淑兰收了我50万贿赂，答应帮我拿下工程，结果钱收了，是没办。还有我也是受害者。越来越多的人站出来指证方淑兰。方淑兰的腿软了，瘫坐在椅子上，她的脸色惨白，嘴唇哆嗦着说不出话。沈雨薇震惊地看着这一切，她不敢相信，一直强势的母亲竟然做过这些事。妈，这是真的吗？她的声音带着哭腔。方淑兰看着女儿，想要说什么，但是什么都说不出来。2个警察走上前，方淑兰女士，你涉嫌职务侵占、挪用公款、受贿等多项罪名，请跟我们走一趟。不，这不是真的！方淑兰歇斯底里的大叫：沈建国，你在哪里？快来帮我说话！沈建国站了起来，所有人都看着他，包括方淑兰，她的眼里带着期待，希望丈夫能救她。沈建国走到台前，第一次在众人面前挺直了腰板。淑兰，这些年我给过你很多次机会，希望你能悔改。他的声音不大，但很坚定。可是你变本加厉，甚至要毁了女儿的幸福。今天你该为自己的行为负责了。他从口袋里拿出那个 U 盘，这里面还有你这些年其他的罪证。方淑兰彻底崩溃了，她瘫在地上，哭得撕心裂肺。建国，我是你老婆啊！雨薇，我是你妈啊！你们怎么能这样对我？警察把她扶起来，给她戴上了手铐。临走前，他恶狠狠地盯着陆成远：你这个骗子，你接近我女儿就是为了报仇。雨薇，别相信他，他是个骗子。沈雨薇的眼泪止不住地流，她看着母亲被带走，又看着站在面前的陆成远，心里乱成一团。陆成远走到她面前，单膝跪地：雨薇，对不起，我确实隐瞒了身份接近你。他的声音有些哽咽，但是我对你的爱是真的。如果你不能原谅我，我理解，我这就走。沈雨薇看着他，泪流满面。这时，陆母周雅芝走过来，她拉起沈雨薇的手：孩子，别怪程远，这些年他为了查清真相，吃了很多苦。他原本可以用更狠的手段报复，但是为了你，他选择了最温和的方式。方志远也走过来：雨薇，你妈妈确实做错了事，但程远这孩子心地善良，当年我暗中帮过他们母子，他一直记得这份恩情，他对你的感情，我们都看在眼里。老张也说：姑娘，陆家的人都是好人，你妈妈害死了老陆，程远却没有伤害你，这样的男人值得托付。沈雨薇擦干眼泪，她扶起陆程远：我不怪你，妈妈做错了事就该承担后果，只是给我一些时间，好吗？好。陆程远紧紧握住他的手：我等你。无论多久，宾客们渐渐散去，偌大的礼堂只剩下他们2个人。夕阳透过窗户洒进来，把一切都染成金色。3个月后的秋天，江城的梧桐叶黄了，满城飘香。法院开庭审理方淑兰的案子，因为证据确凿，他被判处有期徒刑5年，并处没收全部非法所得。那些被他侵占的钱，该还的都还了。陆程远用追回来的一部分钱，重新开了一家公司，不大，但是是个开始。他把公司取名建明科技，纪念父亲。沈建国像是获得了新生，没有了方淑兰的压制，他整个人都精神了。他开始学电脑，
学英语，还找了一份新工作。虽然50多岁了，但是他觉得人生才刚刚开始。雨薇，爸爸对不起你，他对女儿说，这些年我太软弱了，没有保护好你。爸，别这么说。沈雨薇抱住父亲，咱们都重新开始。沈雨薇辞去了幼儿园的工作，那份工作是母亲托关系安排的，她不想再要了。她报了个培训班，学习设计，准备做自己真正喜欢的事。这3个月，陆成远每天都会给他发信息，但是从来不催他，不逼他。他会告诉他公司的进展，会分享一些有趣的事，会在他不开心的时候讲笑话。慢慢的，沈雨薇的心结解开了，她明白母亲的错不是陆成远造成的。如果没有陆成远，母亲可能会在错误的路上走得更远，最后的结果可能更糟糕。这天晚上，他约陆成远出来，还是那家茶馆，还是那个包间。成远，我想好了，他说。陆成远的心提到了嗓子眼，我们重新开始吧。沈雨薇笑了，眼睛亮晶晶的，不是因为订婚了，不是因为别的，就是因为我爱你。陆成远激动地站起来，却不知道说什么好。沈雨薇也站起来，主动抱住了他。以前的事都过去了，我们向前看。又过了3个月，春天来了，他们举办了一场简单的婚礼，没有豪华的场地，没有几百个宾客，只有最亲近的朋友和家人，在一个小教堂里见证他们的幸福。沈雨薇穿着简单的白纱，陆成远穿着普通的西装，没有昂贵的钻戒，没有奢华的排场，但是他们的笑容是真的。成远，如果没有这一切，你还会爱我吗？交换戒指的时候，沈雨薇小声问。会。陆成远毫不犹豫，从见到你的第一眼起，我就知道你是我要找的人，报仇不是目的，和你在一起才是。婚礼结束后，他们去墓地看望陆建明。陆成远把结婚照放在墓碑前，爸，我结婚了，这是雨薇，您的儿媳妇。沈雨薇也鞠了个躬，爸，我会照顾好成远的。陆成远看着父亲的墓碑，轻声说，爸，我做到了，不是用仇恨的方式，而是用正义的方式。您可以安息了。风吹过墓园的松树，发出沙沙的声音，像是回应。从墓地出来，阳光正好，街边的小贩在卖糖葫芦，孩子们在追逐打闹，老人们在树下下棋，生活还在继续，日子还要过下去。陆成远牵着沈雨薇的手，走吧，回家，回家。他们的身影渐渐远去，消失在春天的阳光里。方淑兰在监狱里改造，她有时候会想，如果当初没有那么贪心，现在会不会不一样？可是世上没有如果，做过的事总要付出代价。沈建国每个月会去看他一次，给他送些日用品。虽然离婚了，但毕竟夫妻一场，他希望他能好好改造，出来后重新做人。韩思远的律师事务所越做越大，他经常说，正义也许会迟到，但从不会缺席。老张他们终于讨回了公道，虽然钱不可能全部要回来，但是至少心里的这口气出了。生活就是这样，有人犯错，有人原谅，有人报仇，有人放下，但是最重要的是，善良的人最终会得到幸福，作恶的人终究要付出代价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